媳妇儿，你在家磨叽啥嘞你？这个都赶紧上车，开咱的奔驰迷，咱出去溜达溜达，走着。咋的嘞？怎么了？走着。是吧？一走，走了啊！怎么了？妈妈呀！看咱的奔驰 B， 你怎么了？看咱奔驰 B 早都没开过了，看看还舒服不舒服？走着，走吧。走，走了。走了。家里走了，走不走了家里？走了，妈呀！走吧。不走，媳妇儿你在减肥了。好了，这家里车走不走？走吧呀！我叫你晚上吃个饽饽，你不吃，不然你不愿意。压着压的，咱车都没有力走了，这换大的叫着，就小的都拉不走你了。对呀。啊，咋着？没有。车都得干大，看。啊。这咋着？看看。咋着你说？我不要。这不瞎推的吧？我不要。瞎推的？我不要。压走了咋着？你去吧。啊？你这启动。去吧。他真不走了。去吧。让我加班来。去吧。看他不走了。咋着？加哪一步了？咋的嘞？要下来了。这真推的吧？加油！加油！给我走了，上来吧。上来吧，上来吧。上来吧，快点。上来。关了，走了。该上来吧。还有呢。下来吧。你下来推也不告诉我一声。走吧。外边走。走了。走了。走了。他压的，他有的走的又慢。这走不动了，又走不动了。